觉得人生还是要挑战自己，还是需要做一些平常很难接触到的事情，然后呢偶尔去磨练一下自己，或者做一些坚持下来的小事情，就是来锻炼自己的耐心吧，或者说锻炼自己的毅力。我觉得偶尔来跑一次这么强度的越野的话足以，对我来说足够了。希望大家能够有机会的话可以尝试一下，就是会给你们带来意想不到的惊喜。今天这个时间是你预想里面的吗？比我预期的久了一点，但是因为我走错路了，走错路了。对，其实如果没走错的话，其实差不多，跟我遇到的差不多，就是不会很快，但是也应该也不会那么久，因为我觉得就是重在参与啊。也不分名次对吧，也不拿奖，就是重在参与啊，所以我觉得安全跑了就行。但是没办法，就是人生就是永远就充满惊喜，就是迷路了。那这次跑越野跑的过程中有没有什么比较印象深刻的事？印象深刻除了就是迷路，因为我是为什么迷路呢，我是因为我处在中间，跟前面那些跑得很快的选手就是分开了，那后面有些选手可能稍微慢一点也分开了，然后我就稀里糊涂的就前面也没人，然后我就自己一个人还有跟那个哥哥两个就是走上了一条越走越不规整的路，那个路呢就是有点野，需要自己探索你知道吗，那个路，然后慢慢发现没有标了，当我们已经醒悟的时候已经脱离轨道了，就是连声音都听不见，周围连那些说话声音都没有，就只有我跟他两个人，然后我们就只能摸索，就只能摸索，一路摸索，最后在山顶的时候跟他们相遇了。所以其实前半段几乎都是我们两个人，那个路就是一看就是很难走，他那个树枝就荡下来，都没有给他清理过。反正就是我觉得山顶的风景就很好，然后我觉得印象深刻，不虚此行。第二次跑嘛，你觉得和第一次有什么不一样吗？难了还是容易了？我觉得不应该说难了还是容易了，它毕竟公里数还是增加了嘛，然后也是野山上坡下坡，大家都知道爬坡是很累的，所以其实难易就是在那里，只能说我的心态可能更好了一点，有了第一次这样的磨练吧。这次跑的时候心理压力没有那么大，就是我知道会很累，而不是就是未知的状态下去发现很累然后就绝望，而是我知道啊一定会很累，就什么时候累而已啊，大概到那个累的时候啊到了，这次之后就觉得轻松，就这样。但是那些累啊心理的博弈啊还是会有的，只能说成长。那你觉得你就是整个路段里面觉得最累的是哪个是最累的？我说实话我一直以为是上坡最累，中间有一段爬坡真的很累，但它确实也累，但是我跑完之后发现怎么是最累，就最后的那3公里我碰到那个叔叔，他用粤语版的普通话跟我说，小伙计最后1公里啦，他是医疗员又抽筋了，当时我说你给我喷一下，最后1公里啊年轻人喷啥，然后呢我就还让你给我喷了，突然之后我说哦1公里，我突然就直接冲到第二段呢，是一个有点像奶奶，然后我说前面还有多久啊，他说好像1公里吧，我想奶奶应该不会骗我吧这次，然后我继续跑，一直跑，冲刺跑，我跟你哥跑啊跑啊跑啊，跑到最后我想这块路不认识啊，但是也没人也没有工作人员，然后我们就只能硬着头跑啊跑啊，跑到最后的时候看到一个灰旗的人，结果他说最后1公里，怎么说呢，很难，最后1公里真的很难，打引号最后1公里太难了。那你有没有在某一个时段觉得自己坚持不下来的呢？我说实话没有，就是我知道自己能坚持下来，因为就是不是说回不来，我就觉得就来都来了，然后除非就是身体实在不行了我都会坚持下来，中途抽筋的话我就休息吃点药丸补一补，
可以的话就还是坚持，我还是希望以坚持为主，因为事在人为嘛，既然做了我们就尽量做到最好。嗯，啊，当然迷路的那段有点想要放弃，有点想要打电话报警的感觉，因为那很可怕。它不是在就这段路它是修过的，它中间突然一个左边一个口子直接上山，就是山里面吧，就是信号又弱，然后呢我还它有个标识说有野猪出没，我也录了有野猪。这里还有蛇啊？对，有蛇，然后就什么声音都没有，只有那个呜呜呜的声音，然后我也没有导航也没信号，那段时间可能会有一点稍微的有一点恐惧吧。那你觉得这次最大的心得跟收获是什么？这次的心得就是事在人为，想是没用的，去做，少想多做，并且坚持，就这么多。就像一开始你来时的时候也听到16公里，觉得说嗯，就怎么听都会被吓一跳吧，16公里很恐怖的好吗？考中考的时候跑1000米的时候都累成那样了，他跑16个考中考，你怎么想都会很恐怖，而且上次那么累，这次16，然后上升是1000米，就是明显比上次强度高啊，对吧？那又超越了自己一次。是，就希望后面呢就别超越了，实在这也就可以了，别老是超越我感觉我再超越我跑马拉松去我都感觉自己别超越，真别超越，可以了。推荐一下越野跑，你会怎么安利呢？怎么安利啊？我跟你讲，其实你正常你跟他推荐，我觉得一般人很难，或者说50%的人会坚持不下来，就骗。你陪着他，你跟他骗上去，就这一次好吧，就当我骗你了，给你骗完了。下一次说实话，他心里有底了，也许他就来了。你劝我，我喜欢这个东西，他真的很累，所以就鼓励为主，鼓励为主。觉得越野跑它本身是一个其实算是蛮危险的一个运动，对，因为毕竟是越野，山里是很险峻的，所以我们要给予每一个完赛的人大大的鼓励，然后呢也要对一些可能因为特殊原因啊身体不适啊没有能够完赛的人也鼓励一下吧，希望他们下次能完成这个遗憾。我觉得只要做了就值得鼓励。对，而且这个其实能跑下来的人啊都很厉害，对，说明你也有很强的一个意志力哈，很能坚持，然后再一次恭喜你跑下来。逃下来？跑下来。跑下来。对，很棒。还行。未来就是遇到任何的困难，我觉得你都是可以克服的，战胜。不能说兜吧，太绝对了，不会尽力。说实话，还能再跑？跑回去吧。那你跑回酒店吧。我能跑，但是没必要。他这样子，我觉得没有一点事儿。老师说的，你身后要有一缸水，你手里要有一桶水，懂吧？我可以不用。但我能跑，要咱们今天这样的回来废了。对，还是年轻对你好。昨天跑完，今天我这个全身就是一整个酸痛，我这两条腿感觉不是自己的，最可气的是车没电了，因为好几天没骑了，它仅剩的两个电已经没了啊，今天还得走一天，晕倒。所以说运动之后一定要做好拉伸，不然第二天乃至接下来一周你都会非常的痛苦。坚持，加油。